协助当地比较弱势的青年也好，或当地的
经济能够有一些的自力更生，这种叫做现在很夯的叫做社会企业。好，那这个呢，我们这上次呢也才跟就因为我们要帮他导入我们的会计系统，就要先去了解他们什么样的交易形态。好，然后呢，他其中呢有一个其单位呢，哈，我不能插他好气，因为他不是企业，一个单位哈。然后呢，他很有趣的讲说，他拿到那个比如说好了，他是这个单位是在屏东，好，然后呢，他是帮就是有一些比如说外籍新娘啊，好，或者是比较原住民的哈，也许他的专业能力比较不好，好，就是没什么专业能力，但是他有劳力，他也愿意付出他的劳力去做一些事情，所以他是帮人家，比如说民宿打扫，好，然后呢，他就我们就这你这个心情就蛮单纯的。那我说你们收到钱之后呢，其实你的成本好，比如说你去打扫一个房间，你眼前就看得到有三项的支出嘛，一个你打扫要不要用？要嘛，啊，有些东西比较脏，你要不要清洁剂？就是要不许，比如说扫把啦、抹布这种分工的，那你要不要清洁剂？比较脏的，好，所以你要一些清洁剂，比如说什么肥皂粉啊等等的。那有这两个东西之后，自己会找协会嘛，可以调研嘛，所以我说你拿到钱之后呢，好，你要评估一下，你跟他收的这个钱够不够支出三个三项支出。他那个很天才跟我讲说，他们拿到钱之后就不用付给，不会付给员工啊，不用付给员工薪水。我说为什么？因为最大的支出一定是员工薪水啊。他说因为什么呢？因为呢他们都已经先借了，所以他拿到这个钱之后是还他的借还款。好，是我说这是你说你要切割清楚，好，所以切割清楚。所以同学就跟我讲的说转述，他说那这样我的会计科目要怎么设？怎么会有这么离谱的事情呢？哈，哪有说你要付给员工薪水是变成是一个还款，你还谁的款呢？好，所以搞清楚了之后，我说这其实是两回事。好，一个就是员工来先预借的时候，那我们就是一个预借，这是一个对企业来讲就是一个应收账款。好，但是一个应收款项的一个概念，但是它不叫做应收账款。我说你可以用两个科目。比较好呢，就叫员工借支。好，员工借支对企业来讲是他的资产。好，他钱先借给企业嘛，对他的资产。所以呢，当你要发薪水的时候呢，你就当你打扫完要去结算要付给他多少钱的时候呢，你不用再付他现金，因为你钱已经先付了。所以你的分录就是借薪资费用贷员工借支，就把那个债权收回来了，就这样子。我说他的处理方式是这样，但是站在我们会计立场角度，就把它切割清楚。好，前面是员工跟单位借钱，后面是我们那里去借钱的时候都已经想好怎么还款了。那后面呢是执行员工还款，就是他还是你的薪资费用，所以现在的交易是混在一起的。可是你要把它什么分清楚。好，那另外一个单位呢就讲说他们的钱呢怎么来的？他的钱都靠补助款。我说那补助款来了之后呢，你们怎么入账？他说我们就还理事长。啊，为什么是理事长还理事长呢？他说因为呢这个补助的钱呢申请的时候都要一段时间才能够下来，就是单位要运作啊，所以有一定的开销啊，所以理事长就先借钱给他。好，先借给这个单位。好，那这个单位呢，所以就有这些钱来运作，运作了之后呢，当补助款下来的时候，就是还理事长的钱。我说那也不是，那前面这个动作，我问他说你们有没有什么负债？因为那些单位都只有收支，没有资产负债表。我说那你们有没有做过资产负债表？没有。我说那你们申报所得税收申报怎么申报？就一张收支表，还有财产目录。我说你财产目录就是你收，就是资产负债表了，只是你很单纯。好，你的财产就是你的资产，那你的资产，你这财产怎么来的？那不是花钱的，有人捐来二手。好，我说好，那你上面如果财产上面有金额，你就把这个金额加总起来，那你就是一个分录是借固定资产或者是什么生产器具贷，比如说捐赠资本或者是捐，因为它不是企业啊，它不是一个盈利企业，所以我们叫捐赠资本，我们捐赠基金哈，因为它是一个非盈利团体。捐赠基金也可以，可是你因为有分录的，所以你就会形成资产负债表啦。啊，是你的资产负债表。我说啊，你有没有负债？
没有负债啊、哦。好，阿里卖钱哦，我的收支表里面的金额就是我的现金。那你的，那你没有好，那我说这样应该就会平衡啊。好，可是他又想说，对呀、啊，因为他收到这钱之后呢，就先还那个理财老板。那你还没还之前，跟你相借的钱就是你的负债啊。好，所以他们那些就是那个一般的人比较没有这样的概念，所以未来如果你到了七以后，就碰到一些交易，你自己要把它理清楚。权责义务都分清楚之后，你就很清楚你该怎么去做你的会计记录。就我相信呢，如果做了这个企业服务这个专业服务课程的这些同学，我想有这一段的一个判断之后，我想对于你未来在做会计相关的工作或者交易发生的，你该怎么处理，你应该会有很大的学习才对，因为你就会有很大的很清楚的概念。好，所以我说我们在讲应收款项，我要告诉你说，应收款项就是人家欠我的钱叫做应收款项，这是我的债权。但是你用什么样的会计科目入账，好，就提到只要是你正常营业行为所产生的债权，我就叫做应收款项。那有书面的，就是有凭证的，我们叫做应收票据。那请问一下，那如果他给我一张借条算不算呢？好，有凭证啊，他给我一张借条，好，我说这边我钱借给人家了，好，那他给我一张借条，算不算应收票据？我说他有书面凭证，但是这个票据，我们说它是要符合票据法的形态，所以如果给你一般的借条，它不算是票据，啊，因为我们票据就是票本票配票，所以借条它不算是票据的一种。好，所以如果他给我借条，那我只叫做应收账款。那当然，它不是我主要营业行为所产生的，我要区隔出来，那我就做了其他应收款。那如果是我的员工，那这个金就员工借支是一个常态，有些企业哈，他们的员工借就是员工借支是一个常态的话，那你可能就要什么单独成立一个叫员工借支的流动资产啊，因为通常员工借支都是什么短期就要还，你可以下次付他薪水的时候，你一定什么先扣一部分他的薪水下来，就还他的借支。这当然这个一定是什么双方都讲好了，你才可以做啊。所以呢，如果这种情形，你单独成立一个员工借支。但是如果你这个员工借支的情形不是常态，这偶尔突然间有一个员工有这个需要，那我也不需要那么麻烦。好，那我就用其他应收款也可以。所以你会计客户怎么去活用，看你自己。好，看你自己。那你也可以非常重规重矩的，好，他是员工借来，员工来借钱，就叫员工借支。但是如果你这个产生这个会计客户以后，都不会再发生了，那你的会计客户就会，就你还是因为你设立的会计客户就会在那里啊。那这个客户如果用不到，那以后你一直会有挂一个东西，一个编号在那边，其实也蛮困扰的啦。好，所以我会建议说，你要看状况，好，来决定怎么用科目。好，那应收款项呢，当然就指了应收账款跟应收票据。那我们待会讲的时候会以应收账款为主轴，但是应收票据就是类似的。好，因为应收账款、应收票据都是公司正常运行所产生的债权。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呢，我们产生一个资产，我们产生一个会计科目的时候，我们刚刚先讲的是这个会计科目在什么情况、什么样的交易之下会用到这个会计科目。好，所以我们刚刚去解释这一块。好，那也从这样的一个角度来解释说，那什么样的情况之下我可以叫做应收账款。好，所以一样的道理啦，我们在讲的是相同的东西，只用不同的角度去讲它而已。好，我们看一下，我们清楚了什么样的交易发生债权，我也可以用应收款项这个科目之后，接下来我们要讲的是，那这个交易发生我怎么去入账？那有了这个会计科目之后，未来会发生什么事情？会有什么样的后续的交易？就很多事情呢，发生了之后不是发生在那边以后就永远不动了，不会。好，那一定会有后续的一些延续性的一个要处理的事情出来。好，所以应收账款当我发生的时候，我怎么去入账？好，那如果大家还记得的话呢，我们的在讲买卖业的时候就有讲一种交易条件啊，大家还记得吗？
好，十天之内付款取得2%的折扣，我们的写法就交易条件会这样子写。十天之内付款取得2%的折扣，好，那废止呢？30天之内你要付款，但是呢，你超过10天之后，在30天之前，好，你再付款的话就是 end use no discount， 没有折扣，好，那这个二呢，就是2%的折扣，这是我们在讲初块买卖业的时候都讲过了哈。那但我们也当时已经讲过说，如果你是买方，你要不要取得这个折扣啊？我们已经解释过。那你说2%，那我去银行借钱可能要3%，那是不是要用要不要去借钱来还这个钱呢？啊，这个就是我想在初块应该讲过了。啊，这个2%就20天的利率，所以你要把它换算成年利率。所以如果换算回去的话，这个折扣可能是年利率年化的年利率的话就是36.多。好，所以相较之下，你为什么？你可能就算你手上没有钱，你只要去跟银行借钱的利率是低于36%以下的话，你就值得去借钱来还这个卖方的应对买方来讲应付账款。好，这个就是交易条件。好，那我们的入账方式呢？因为我主要是因为我卖东西而产生的这个应收账款。好，那我的入账方式有两种，一个叫金额法，一个叫总额法，你听就好。所以金额法我讲一下就好了，那个分录我就不带了哈。什么叫金额法呢？就是我先把折扣扣掉。好，也就是说，假设我卖给人家是10万块，我给的这样的交易条件，所以我当交易发生的时候，我就借应收账款98000，我就先把折扣扣掉，这叫金额法，就是我把要给人家的折扣先扣掉来入账，叫做金额法。那总额法呢，就是我就用10万块去入账，我先不管它的折扣，买方有没有取得，我当时卖的价格来入账，这个叫做总额法。好，就是这样。那你用应收账款，你入账的方式有两种，一种叫金额法，一种叫总额法。好，那不管总额法、金额法也好，其实对于你的债权、对你的资产负债表都没有任何影响的，都没有任何影响。好，所以我刚刚讲说，我们的会计处理方式可以走，可以用，也可以走 A， 可以走 B， 可以选 C， 都可以的时候，90%的前提就是什么？这个处理下来的结果是对于报表的影响是都一样的，好，它就可以看你自己的习惯。那有些企业习惯我要用金额法，有些企业不用总额法，没关系。好，这是入账的时候，所以你可以看啊，入账的时间点，什么时候是入账的时间点呢？如果大家还记得我们在讲存货的错误，好，存货的那个评价，应该说怎么去认定你的期末存货？我们那时候有讲交易条件哈，比如说是FOB 起运点交易哈，起运点。一种呢 FOB 是目的地交货。好，意思就起运点交货，我们那时候是不是讲说，只要卖方告诉你说我货已经运出去了，这个就是起运点交货了。好，这是起运点交货的情况之下，这个所有权就移转到买方的手上。那买方还没有收到这批货，假设你领到了，这还没有收到这批货，可是呢，因为卖方已经通知说我已经把货送出来了，而我的交易方式交易条件是起运点交货，这时候卖方可以承认销货收入，切记应收账款。买方就要承认他的债务存货，他要借存货贷应付账款，记得吗？其实这个东西跟存货都是有息息相关的。所以我说，我们那时候在讲存货的时候，强调的是，你的这个，但我们后面的存货还会再讲，因为存货我们没有花那么多时间去讲这个存货的错误的判断了哈，是练习上面会有。好，所以如果它是起运点交货，只要卖方告诉你说我已经把货送出来了，就算买方还没有收到货，他要借存货代应付账款，所以这个债务存货在期末就算是买方的期末存货。好，但是如果我的交易条件是目的地交货，
那卖方告诉我说我把货运出去了，这个时候所有权移转了没有？没有，因为我们的交易条件是目的地交货，所以卖方要等把货运到指定的地方之后，他才可以承认销货收入，承认应收账款，因为这个时候他才什么产生债权，因为他把货交给对方了，因为我们的交易条件是目的地，那买方也这个时间点才要去承认他有这批存货进来，在借存货贷应付账款，所以入账的时间点你要搞清楚，是当你的权利义务真的发生了，好，那你才可以才要去记账。就像我打个电话跟对方讲说，哎，你帮我送一批货进来，哎，打这个电话就产生债权债务了吗？没有，因为他没有把东西寄来，他没有把东西寄来，我要付钱给他吗？没有啊，没有这个义务产生，所以这个时候你是不用做任何记录的。好，不用做任何的账啊，就不用做任何记录。好，所以这个第一个，他告诉你在183页。好，应收账款呢，它入账的时间点，当通常是交易完成之后，把商品的所有权移转给买方，或者是我们的交易是指劳务的话，那我已经把劳务提供给对方的时候，才会承认应收账款。对，就是表示什么？我产生的权利义务的时候，我再来承认我的应收账款。好，那入账的金额再看一下184页。好，184页里头呢，也就是说，如果你有折扣，好，收款时间的折扣，好，如果有折扣的话，那应收账款，如果你的长短哈，因为我们的应收账款虽然是你的主要营业行为所产生的，但是你这个，比如说好了，我卖东西给人家，好，那通常呢，我给他的条件是6个月之内他要付款。那因为今天有一个客户他比较特别，他跟我讲说，哎，那这个我跟你买的东西，你有什么换什么理由你同意，他2年后再付款，那这应收账款就是什么？就是你的非流动资产，因为等于你的正常营业周期的一个时间点嘛，哈。所以如果应收账款很长，好，那他就有可能什么长于你这样，就是流动，非流动资产。但是呢，你要注意到有些条件是告诉你说，好，我卖东西给人家呢，分期付款是我的正常的一般的交易条件。好，比如说我卖车好了，好，那我卖车呢，比如说我都给人家3年，好，这个来还钱。那如果这种情况之下的话，因为我给人家的3年的期限是我一个常态，好，不是偶尔为之，是一种常态。那如果这种情况之下，你产生的应收账款虽然是长于1年以上，我还是要叫做流动资产。好，所以确定它是不是个流动资产，是看你的营业期间的长短来讲。如果正常上面应收账款是正常的分期付款，分期收款销货，我是正常的营业行为的话，那我所产生的应收账款，好，都是叫做流动资产。好，所以它的长短，但原则上它长于12个月以上的话是非流动，但是是不是所有的长于12个月以上的应收账款都是非流动呢？我刚就是在强调的是这一点，好，不是那么死，而且说你要去判断你跟你的公司的经营的状况来决定哈。所以他这边讲说，好，好，第一个我们看一下折扣，好，折扣就是涉及到，折扣就是指现金折扣啊。我们在初判的时候讲过，折扣有3种名称：商业折扣、数量折扣、现金折扣。哎，那如果我们讲，好，我们再讲囤货的话，我再讲一个。好，就这个这三种折扣里面，只有现金折扣有可能会入账。那现金折扣呢？我们会计科目没有叫现金折扣的，就是卖方叫销货折扣，买方叫购货折扣。好，所以这个就是现金折扣，因为什么？希望买方提早付款，所以这个叫现金折扣。好，那现金折扣入账，这边有先告诉你现金折扣呢，哎，你看，来换算给你看了哈。如果说我30天之内，是我的信用期间10天之内付款取得2%的话，好，2%，好，但是如果你把它换算成年利率的话，就有37.多，哈，这课本上面已经算给你。我刚刚讲36.多是用360天去算，
啊，但是呢，我一年是365天哈，所以算出来就换算成年利率就37.24%的哈。所以这边告诉你的啊，这个这个折扣为什么很吸引人哈？那但是呢，就我了解哈，我问过一般的商场上面其实比较少给这种折扣，啊，那蛮少给这种折扣的哈。好，那再来看一下呢，我们说对于应收。这个收款期间长短对入账金额的影响。好，那我们刚刚讲说应收账款你的分类是流动非流动。好，但是如果你再回忆一下，我们如果之前在讲那个第四章的年金复利，记得吗？比如说我买了一个机器，3年之后付10万，那我现在入账的时候，这个机器，那我开了一张票据是无息票据，那我买这个，我当下器这个机器设备进来的时候，我的金额成了多少？不会写10万啊，因为3年之后的10万一定不等于现在的10万嘛，所以我要用折现来算啊。所以他告诉你说，当你的时间很长啊，那虽然它表面上是无息，可是事实上你要去洗，你一定要把它设算利息进来，因为在商场上面，我觉得在商言商哪有那么好的事情真的无息，所以它是一定有银行利息在里面的。好，所以呢，这个时候我们要把利息算进来。好，所以你可以看一下，就把它扣掉。好，那所以说呢，好，我们看一下呢，如果因为销货而产生的应收账款，通常是在一年之内会收现。那一年之内收现的话，我就不用算现值，好，就是直接入账就好了。但是呢，我的收款期如果长于一年以上的话呢，我就要现值来入账。就像我刚刚讲的，我买一个机器，好，我卖一个机器，3年之后才收到钱，那3年之后的收到的这个钱一定不等于现在的现值，好，所以这个情况之下，我就用现值来入账。好，那这个是第一个，我们的入账的问题，第一个就是入账的金额，好，怎么决定？好，我们前面先讲是入账的时间点。那入账的时间点就是权利并不发生的，你就要入账。第二个，我们在谈的是入账你要承认的金额，如果你有折扣，要把折扣先扣掉。好，你也可以不扣，但是也可以扣。好，这是总额法、金额法。那如果你的收款的时间比较长，那你要用什么现值来入账？好，这是我们在前面所讲的。好，这是一开始应收账款发生的时候我所做的我所要处理的事情。那我刚才也讲过，应收账款呢，这当中会发生什么事情？我有应收账款的时候，他这持有这个有发生这个会计科目当中之后会发生什么事情？两种嘛，一种就是收得到钱，就是收不到钱嘛，就是这样而已啊。哦，收到钱，就借现金贷应收账款这件事。他如果没有收到钱呢？好，这就是我们后面会去谈的。如果没有收到钱，没有收到钱，那就要看你的账务处理怎么做啊，会影响，就是跟你后面的评价是有关系的。好，也就是说，如果我的应收账款好没有收到钱，当你是假设呢，我是没有用背抵法，就是说呢，我期末对于我的应收账款并没有去提列背抵坏账，好。所以我们的应收账款后续的处理方式就有，好，如果你是期末呢，你的评价方式，所以课本上面就开始讲评价，因为评价会影响你当中如果发生交易这个收不到钱的时候的处理方式。好，好，所以我们看一下呢，接下来要处理的就两种情形了。好，一种是所谓的背抵法，也就是说期末我有先根据这个账款能不能收得到钱去做评估，那我会承认借坏账费用贷背抵坏账。所以当我真正真实发生的时候，真实发生账款收不回来，我的分录会借背抵呆账。贷应收账款，
也就是说呢，当我期末并没有去评估我的应收账款，收不到钱这个问题，或者是说我的应收账款到目前为止从来没有发生过收不到钱，或者是有好久好久才发生过一次而已。如果这种情况之下呢，我可能就是会用备抵法，备抵法就是我准备在那边，好，万一这个账款收不回来，没关系，我已经做了准备了，好，备抵这样的心情，那个意思而已。那如果说直接冲销法呢，就是我都没有去评估我的应收账款会不会收得到钱，所以当我真正发生的时候，我就借呆账备用。待应收账款，一样把应收账款冲掉。那我们就去探讨这两个方法到底是哪一个比较好。好，这两个方法到底哪一个比较好，所以这个我们在之前有讲过。好，加油，这两个方法哪一个比较好。也有一点点编啊，哈，可是没有简单扼要去讲出来。好，为什么这是这个背抵法是比较符合一般公认会计准则的？有没有谁可以讲比较精准一点，比较精准一点可以讲？严佩臣，
就是费用配合。哈？费用配合原则。对，收入费用配合原则。好，为什么是采取这样的方式？因为在一般公证会计准则，他们认为哈，你产生这个收入的同时，就要把相关跟这个收入有关系，因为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这个收入的发生，你一定有一些努力跟付出。这些努力跟付出，在你承认收入的时候，你就一定要承认进来。好，那你收入产生，最起码第一个，这个东西如果你自己生产的，你的制造成本；如果你不是自己生产，你买进来的销货成本。可是除了这个之外，你为了卖这个东西，有没有相关的费用发生呢？有啊，我是不是要去打广告？啊，我需要行销。所以我卖这些东西的收入，除了我直接成本之外，我还有其他的相关的间接的费用发生。好，那这个间接的费用发生，但其中一个，我为什么产生这应收账款？因为我卖东西，我销货了。那因为我销货了以后，我产生还没收到钱，我产生账款。那因为我有账款，才有可能发生收不到钱。若是现金交易，就不会这个问题啊。所以当我承认销货收入的同时，就必须把因为这个收入所发生的相关成本费用都承认进来。有些的费用的发生可能还没有现在发生呢、哦、可是我如果预期可能未来会发生，那我就必须什么先把付清进来。所以为什么背抵法是一般公证会计准则所要求的，它是要求的，所以它指的一般公证会计准则要求是背抵法，你不能用直接冲销法。好，所以先告诉你为什么一般公会计准则要求是背抵法，而且他强调的或者是说他要的一定是背抵法。那如果是这样的话，直接冲销法根本是不符合一般公会计准则所要求的处理方式，为什么我们要讲？现在一般公会计准则根本就不允许直接冲销法，那为什么你要讲那个直接冲销法？为什么？好，为什么？陈玉敏，过来跟讲一下你的想法。我很客户。那你也很客户哇，以前最流行的讲究客户的，好，移则呢？你移则呢？没来。好，我跟他讲了，因为移则我今天把他列入，我每次都要看到他的名单。好，那艾贵臣，嗯，有想法。我们还是会讲直接冲销法。我们刚刚是不是先讲你要背抵法？你要使用背抵法要有的前提，你要能够估计你有多少的账款收不回来，你要能够估计啊。那你怎么估计？不是拿骰子来丢啊，是6%，是10%，是5%，不是嘛？对不对？那是根据什么呢？根据历史过去的经验。好，所以我们也常常讲会计头，或者是说过去啊，我发现呢，之前我跟几个那个企业的大老板一起讲话聊天啊，或一起吃海鲜餐的时候，我发现他们很喜欢看历史，很喜欢看历史。然后呢，上次呢，我都觉得一般人，我都觉得读历史，读历史系大概没什么出路。那我听说在美国哈，就是之前有一个亲戚他跟我讲过，他说。哎，有一个学他的室友，他是念历史系的，可是他毕业以后就做了什么？他去
去华尔街金融公司，为什么？他就是把他的历史，他研究出来历史，他历史会从说实在都会什么周而复始再重演，所以呢他居然可以从事金融相关的，我也觉得很难。所以我们一般的人会是认为这些历史的事情好像渐渐过去了嘛，古代的人穿着盔甲拿着刀剑，现在不会啊，现在都是拿枪炮直接那个无人飞机什么都已经可以解决，就是很多事情就是什么会有历史，就是有某些是时空改变会不一样没错，但是很多的轨迹其实是会周而复始。所以你看1997年发生什么亚洲金融风暴，我们这2008年、2007年不是也发生全球的金融风暴吗？好，就是我们只是叫个不同名称而已，可是都还是跟金融相关，是一样的啊。所以，就回过头来讲，会理会账，我要提议的时候，我要能够去估计我可能有多少的账款状况。那我怎么估计？当然最简单或者是最容易取得的资讯就是什么？根据历史。根据过去的经验，我来计算，统计出一个大概数。所以，背底的前提是我要估计，那我要估计要有潜力，要有历史的过去的经验。那我刚讲呢，我刚才在讲，如果说这个员工久久才借一次，我要用的员工借一次的科目在那边占一个account number 的话，那可能是没有必要，所以我既然不常发生用其他预售款，就这个概念也是一样哈。如果我不常发生，我30年前才发生一次，哈，那个某个客户跟他很熟，因为我的客户的对象都是非常熟悉的，跟我交易至少20-30年以上，所以大家都很清楚，所以从来没有给我倒过账，没有欠钱不还过，我怎么去用背离法？我就没有办法适用背离法。好，然后另外还有一个，这是我之前呢在当一家公司的会计的一个单位了哈，它是一个非营利团体，它的对象是它是政府机关，它是检验啊，它是一个检验单位，然后呢它检验出来的它都是健保给付嘛，所以检验到时候它产生的应收账款都是什么健保局要给付的，健保局没钱就是跟我们要啊，他们就好像说对不起，你帮我检验的我不付钱，因为我们付不出钱，不会嘛。所以他的交易对象如果是政府的话，他也没有收不到钱的问题啊。所以这个时候他就叫做直接冲销法来做，我等真的发生了，等真的发生再来做。所以为什么我说还要用直接冲销法，明明一般公司会计准则已经不允许这个直接冲销法了，那为什么还要花这个力气去讲这个东西？因为有一些现实的交易里头他就很可能是会用到直接冲销法。那我也讲了，一般公认会计准则要求是这个 背离法，所以你只要有可能犯上坏账，你就必须用背离法，否则你就违反一般公认会计准则的收入费用配额。好，那这个是如果你发生账款收不回来的时候，你的会计记录方式就看你的期末评价方式。所以这个从这样的说法里面，你就可以知道这个有期末评价，这个没有期末评价，因为等发生了再来承认就好了。那这个是我根据过去的历史经验，哎，期末我先去提列我的账款里头有多少钱收不回来，所以期末评价的时候呢，我们这边好，期末评价好，我们讲完我们就下课哈。背离法就是借呆账费用，代背离呆账。如果是直接冲销法呢，期末就没有做任何的登录，没有去做评估嘛，就等它真正发生才是坏账费。所以在这边我又忍不住要去讲一个啊，你像可能会看到题目上面问你说，如果采取背离法之下，当他真正发生账款收不回来的时候，对你的财务比率会有影响，对你的流动比率，流动比率有没有影响？啊，这个我们还得讲啊，因为我们上学期其实因为来不及讲财务报表，我就说你们看到这些。
所以期末被立马开导。那我们再讲一个是，那如果我认为收不回来的钱又收到了，好，比如说张三他欠我的钱，我已经觉得好，他说三个月要还，结果公司他后来就关门了，不搬家，我不知道是关门搬家，反正总而言之他就不见了。好，那我也去追了，追的结果呢，追不到，因为就不知道人去跑去哪里，所以我认为是不是可能他欠我的3000块就收不到钱。所以背抵法不是借背抵代账代应收账款，那如果是直接冲销法的话，我是借代账账代应收账款。好，那有一天突然间好跑出来了，好，那我们姑且不管为什么。好，总而言之呢，我已经冲销又收回来，好，又收回现金，好，不用。已经认为收不到钱了，结果呢他后来呢又拿钱来还了。啊，这两个好，原来你的认为说他真实发生收不到钱的时候，你做的真的分录，在背抵法怎么做，在直接冲销法怎么做。好，所以我们先来看一下，如果是直接冲销法，当我发生的账款好已经收不回来，然后已经做了冲销，就后来又收回来了，又收到钱。那第一个，我们先把这两个分录颠倒，借应收账款。代账费用。好，那你这边你要讲一下，如果这个呆账我冲销是去年发生的事情，或者是3年前我已经冲销了，然后之后我都没有什么，都没有发生呆账收不回来的问题，到今年呢我也都没有发生，因为我说用直接冲销法，就是因为我太少发生这种收不到钱的问题，所以我才不用背抵法。好，那所以呢我这几年我都没有呆账发生，所以我都没有，包括今年没有，今年突然间收到钱，如果都没有其他的当年都没有再发生其他账款收不回来，你的代账费用期末编表的时候没有分布在代账，所以是不是有点奇怪，因为没有正常的一个是在借方，所以呢我就会建议说，好，如果现在你公司不常发生这种情形，那我就叫其他收支。好，因为代账费用发生在代方，费用一般来讲是发生在借方，发生在单方本来就是不能说错，好，因为我觉得怪怪的，所以我会比较建议说你就叫做其他收入会更好。当然如果说你还是叫做在单方的呆账费用，你期末编表的时候，期末编资产损益表的时候，你要把呆账费用编在其他收入里面，所以我也可以把它用客户叫做直接就叫做其他收入。好，清楚了。好，那这个刚刚讲说，那我的应收账直接冲销呢？为什么会直接冲销呢？因为我的客户里面大概都是什么，很少会发生那种收不到钱的。好，那所以我也没有对每一个客户去做评价，就没有所谓的信用额度的情况之下，因为每个客户都很熟嘛，所以几乎他没有任何所谓的收不到钱的问题。所以基本上呢，如果是这种前提之下，那我这个应收账款呢，因为我刚刚你讲我收到钱了嘛，好，所以如果我这样子写的话，我是不是马上就写一个借现金代应收账款？我刚刚讲说他收回哦，已经收回来了，还没有收回，你不要那么听，你不要就承认了，说啊，3年前我已经这个上穷碧落下黄泉都找不到张三这个人。今天碰在马路上碰到他了，突然间想到他欠我那个钱，跟他讲说你还没有还我这笔钱，他说没问题没问题，我明天还你。那你不要今天回来很开心的记，就把它做违反借应收账款代其他收入。他3年了都不还你，今天在路上不小心跟你碰到，为了脱身跟你随便糊弄一下，你就相信了吗？当然不会嘛。所以你要看到钱了，我才会做这个分录。所以这两个分录其实是同时做的，同时做。所以这两个分录呢，我也建议说，那你也可以写借现金
带其他收入哈。好，假设我把这边的写过来，也可以，也可以。为什么？其实从小我刚刚已经讲了说，基本上我所有的客户都是我在掌握着当中，所以我对他非常清楚。所以基本上我对这个客户呢，可能没有特别去做太多的一个所谓的规范之类的。好，对，或者是我的客户是很单一的。好，我就是比如说好了，像我之前这个帮那家单位看的时候，他其实他什么的收入都来自健保局，好，99.9%。那有一小部分是来自什么？比如说一些那个诊所啊，诊所因为有些病人他要自费啊，他自费。他就是跟诊所收钱，因为诊所已经先跟他收了钱嘛，所以我检验完的时候直接去跟那个诊所要钱。那这种情形之下也有，可是这种比例很小，好，所以我也可以直接做加盟，我就不用再做应收账款。好，就是如果你是直接做加盟，那如果你是背底法呢？背底法的话呢，跟直接做加盟第一个分度是一样的。我先把前面这两个分录，前面那个分录借贷电脑把它回冲回来，就是借应收再背底，再背底一样。同时呢，因为我也是什么收到钱我才会做这个分录啊。好，我做这个分，我什么时候做分录？不是因为我背底法跟直接冲销法不同，不会说因为是这样啊，都一样。好啊，说要还我，而且我真的收到钱，我才做分录的。好，所以我同时会做借现金贷应收账款。但是这个如果是背底法之下，我就不赞成你不要把这个分录写在一起做。那我可不可以借现金贷背底坏账呢？背底贷账呢？我可不可以把它整合整起来？不可以，为什么？其实是他没有把它变成是一个原则的方式来解释它。好，所以它跟完整性没有什么太直接的关系。对，为什么他一定要这样子写？这个写法在一般公共会计准则里头也讲，你背底法之下冲销的坏账又收回来的话，你要借应收账款再背底坏账，同时在借现金贷应收账款，你不能把这两个东西并起来变成借现金贷背底贷账。为什么？里头，他讲说你的期末评价用背底法，好，公司他的应收账款的期末评价用背底法。好，那背底法如果已经冲销的坏账，就收回来，一定要先借应收账款贷背底坏账贷，同时借现金贷应收账款。为什么他不能像直接冲销法？我说直接冲销法其实我可以直接借现金贷其他收入。你可以分成两个分录写，我也可以简单写成一个分录，再直接冲销法，这个都可以。但是背底法你绝对不可以把两个分录并成一个分录，因为我就同时写嘛。那我干嘛一个借应收账款贷应收账款，同时金额相同，我是不是可以直接把它借现金贷背底贷账？我说一般公共会计准则是不允许的，为什么？这个冲销
工商又收回来的分入写法是一般工会可能就写好就是这样子。那我想问你，我为什么要这样写？还是怕会计人员太闲呢？好，为什么？是在管理上面会有需要。好，我们讲说每个客户，我说在商场上面很少一手交钱一手交货。那我要跟他交易之前，我一定对他，因为既然我卖东西给他，他不是马上拿钱来给我，那我对他是不是要做一些调查，看他的之前有不良记录吗？他公司的经营状况啊，好，那他的营收状况啊，跟他甚至我打听几个有跟他往来的厂商或客户，跟他的评价，好，就我会给他一个信用额度。好，所以我对每一个跟我交易的对象，我都给信用额度，所以我一定要做什么明细账。所以这边呢，我只是把它故意先不写出来，我后面一定会有什么某某人、某某公司。好，所以呢，我对这个公司每一个跟我交易的，尤其是我的顾客，我卖东西给他的，我的债务人，好，不是他的债权，他是我的债务人。我一定要评估他的还款能力，我可以给他的信用额度多少，所以我对于每一个公司他欠我的钱我都要设明细账。好，所以呢，当我以这个客户，好，他也欠我钱不还我，那我已经找到他，所以我把他当做什么，当做已经是我的拒绝往来户，是我的黑名单了。未来呢，他如果没有还我钱，我绝对不会再跟他做所谓的赊销的生意。好，那可是呢，今天他呢，也许换了一个老板啊，哈，等等，或者等等等等原因，我们总是要给他机会嘛。好，不要说他做了一次错的事情，那我们就认为他就是什么打入十八层地狱啊，就不要给他机会。所以这个意思就是什么？我先让他恢复。好，我这样处理的方式就告诉这个管理者说，这个客户呢，其实他是什么很有信用的。好，所以我先做这样的动作之后，让他的信用额度能够有一些记录出来，然后我再收到钱。好，所以这个是在管理上面需要去做的这件事情。而事实上，在真正的一般的公司里面，他对于每个他卖的对象都会给予信用额度的所谓的评估。好，所以他会对每一个客户都做明细账。好，所以我们要做这个事情是什么？对这个客户的名那个信用说做某个程度的回复了，但也不是百分之百。好，我们是因为我们有明细这样的设计，所以我们才会做这样的一个分。好，这样清楚了吗？好，所以为什么要做这样的事情？先让大家了解一下。好，那我们先休息一下。